POTR 破百了，还能买吗？嗨，我是楚胖，你也可以叫我肖邦。开春第一集，我们就来分析一下 POTR 最新一季的财报到底有多好，以及现在股价都破百了，到底还能不能够进场呢？那在正式进入主题之前，我要先告诉你一个好康，就是我有一个保证零诈骗的私人社群，目前已经有超过2200人加入了。有兴趣的朋友，欢迎在下面点击资讯栏的链接申请加入哦。好，那接下来我们就来看一下 POTR 的财报。整体来说呢，我会给 POTR 这一次的财报95分。那听完你就会知道为什么会给这么高分了。首先呢，就营收的部分 ，POTR 2024年 Q4 的营收年增是36%，季增14%，来到了8.28亿美元，高于华尔街分析师预期的7.76亿美元。那再来是它的营收里面的商业客户部门。商业部门的收入年增31%，来到了3.72亿美元。那政府部门的收入呢是年增40%，来到了4.55亿美元。那美国商业部门的收入呢是增加了64%，来到了2.14亿。美国政府部门的收入是增加了45%，来到了3.43亿美元。那整体来说，来自于美国地区的收入是年增52%，季增12%，来到了5.58亿美元。它整体营收都还蛮不错的嘛，那这也导致说它的 Rule of 40已经连续非常多季都是成长的状态，那这一季更是从68%成长到了81%。一般来讲啊 ，Rule of 40超过40%就已经算是很健康、很稳定成长的企业了。那 POTR 这一次可以高达81%，其实这个就代表说公司不仅仅是在营收上面保持是一个非常强劲的增长哦，它还产生了非常大量的自由现金流。那这个在 SaaS 企业里面是非常屌、非常罕见的一件事情，所以它的 Rule of 40到80%，我觉得这个是一个非常厉害的数据哦。今年 Q4 它的营业利润也高达3.73亿美元 ，margin 来到了45%，然后它的美国商业客户数量高达382个客户，年增率是73%，比上一季增加了将近快20%的客户数量，总客户数量高达711个，年增43%，商业客户数量高达571个，也就是说每7个客户里面就有5个是商业客户。那这个商业客户数量呢，年增也是52%，也是非常可观的。那在这所有的客户里面呢，有超过129个合约是超过100万美元的，有将近130个合约超过100万美元哦。那其中有58个合约超过500万美元，有32个合约是超过1000万美元的。所以你可以知道这个数据真的是非常的夸张。那我们来跟去年度比较一下好了，去年它总共只有103个合约是超过100万美元的，那其中只有37个合约超过500万美元，它在前一年只有21个超过1000万美元，今年就有32个，增加了11个超过1000万美元的合约，这个数量这个金额真的是非常可观的。那除此之外呢，它的现金流其实也是蛮厉害的哦。我们可以看到 POTR 在营业现金流的部分，它的营业现金流从 3.01 亿成长到 4.6 亿美元， 50% 的 margin 成长到 56% 的 margin， 然后自由现金流也是表现得非常的好，从 3.05 亿美元成长到了 5.17 亿美元，它的 margin 从 50% 成长到 63%。 所以你可以知道的是 POTR 它不只是营收很高，它的现金流也非常的好，手边根本就不缺现金。那 POTR 也有给出它最新一季的指引嘛，根据 POTR 给出的2025年第一季的指引呢，他们认为他们的营收会高达585 million 到562 million 左右，他们也预计2025年全年的整体销售额将会达到 37.57 亿美元哦。那相比之下，华尔街分析师平均预期的营收是在 35.4 亿美元，这个就远高于华尔街的预期。所以你可以看到，它不只有在营收在客户方面表现得非常好，它在现金流也表现得很好，这就是为什么我会给 POTR 95分的高分的原因。那硬是要鸡蛋里挑骨头的话呢，2024年一整个年度里面行销费用也是最多的。那看到这样子的数字，我当然会想要去了解一下嘛，确认它的行销费用到底为什么这么高，会不会有什么问题，所以我就去了解了一下。那这个行销费用里面呢，就包含了销售人员的薪资、销售人员的股票薪酬、销售人员的绩效奖金，
还有一些员工福利。那除了这些销售人员本身的薪资费用以外呢，还有包括点对点的一些费用。他们的销售人员可能会到客户端去协助客户进行软体的导入，或者是协助客户使用 AIP 产品或使用 Warspeed 的产品，让新的客户可以接触到他们的产品，然后同时也让旧的客户可以去使用他们这个东西，然后让旧的客户成为更高金额合约的客户。简单来说就是一些客户成长相关的费用啦。那除了这些，还有第三方云端托管的服务费用，还有这些员工到客户端的差旅费用等等的这一些费用。然后 POTR 也预计他们会持续的投资这一些潜在客户以及现有的客户，扩大销售团队，然后提升整个品牌的知名度。所以以 POTR 来说，我觉得他们在行销方面花的越多钱是正确的，而且这个是有助益于他们的营收的。你也可以看到他们营收这一次成长这么多，其实就是因为他们行销做得越来越好，才会让他们营收成长越来越多。所以行销费用高，我觉得倒不是什么太大的问题。所以 POTR 整体的财报呢，我会给到将近满分的高分。那 POTR 的财报这么优，我也这么认真的帮你做分析了，花0.01秒帮我按个赞，合理吧？大过年的应该做点好事吧。OK， 好，那接下来呢，我们就来看看 POTR 这一次在法说会到底说了什么重要的事情。这次我整理了5点，那这5点呢，基本上你就可以看得出来 POTR 到底还有没有前景了。首先第一点呢，就是新客户的增加 ，AIP 继续的推动，他们就获得了非常多的新的客户。他们美国商业客户的数量呢，几乎是3年前的5倍，而且现有的客户还在持续的扩张当中哦。所以你可以想想看，一家公司如果可以3年的时间让它的客户数量增加5倍，这是什么概念？这很少企业可以做到这是一件蛮厉害的里程碑哦。那第二点就是旧有客户的粘着度也提高了。POTR 这一次在法说会里面也有特别提到，AIP 在企业端的渗透率是正在提升当中。重点是很多企业并不是新来的它不是新签约的，很多客户是从试用变成大规模的导入，也就是说它不是全新的，它是旧客户，但是变成是大规模的导入 POTR 的产品。这一点非常非常的重要，它的落地能力往往会决定了 SaaS 企业的长期价值。如果 AIP 能够像 Carp 所说的，它不只是测试 AI， 它是用 AI 来做决策，来帮助企业解决营运上的问题，决策上面的问题。那 POTR 的商业模式会更稳定，而且客户的粘着度也会提高。而且从刚刚这一个客户数量的数据，你也可以看得出来，它不只有客户数量，总体的数量一直在增加。更重要的是，它高金额的那些合约数量越来越多了。这也就是说，它旧有的那些客户可能已经是大规模导入，而且是非常信任 POTR 的产品，他们才会愿意花更多的钱去导入 POTR 的东西，来去进入到他们的企业里面去做使用。再来第3点就是 Warspeed 是非常有潜力的。Warspeed 整合了整个测试、生产、品质还有营运的流程，那这个 Warspeed 就可以让很多的制造商让他们更快的去做生产跟建造。已经有一些企业去利用 Palantir 的 Warspeed 在它的制造流程方面取得了非常非常好的优势，包括自动视觉品质的审查跟一些动态生产的调度。像 POTR 有个客户的资讯长，他就有说，他们用这个 Warspeed 软体，他们在预测跟应对供应短缺的能力就提高了200倍，所以这件事情对于工业、对于制造业来说都是非常有优势的。那现在美国正处在一个再工业的时期，他们现在跟中国大陆是一个很竞争的关系，所以工业、制造业对于美国来说是一个很重要的板块。如果在营运上、品质上这些板块可以比其他国家来的品质更优秀，生产效率更高，那我相信美国会比其他国家更有竞争优势。再来第4点就是国际需求的提升POTR 在政府业务的市占率其实已经算非常高了，但是这一次法说会呢，它透露了一个趋势，就是国防 AI 的需求在全世界正在扩张，包括欧洲、包括亚洲的国家的需求都在很积极的扩张当中。那这个不单纯只是短期的政治的地缘政治的影响啦，而是其实各国政府都开始意识到 AI 对于国家安全是非常重要的。那这对于 POTR 来说当然会是一个长期而且是可预测的成长的机会。再来第5点也是我认为最重要的一点，就是 POTR SaaS 的成熟已经到了一个很关键的时刻POTR 一直以来它的业务都被认为是在一个成长的阶段，但是在这一次的法说会当中，我可以
很明显的看出来 POTR 开始进入到一个规模化的阶段。当 AI 产品从一个新的玩具变成是一个很多企业都不可或缺的工具，那这一家公司呢就会进入新一轮的成长。如果它的客户这些企业用户的终身价值够高，那 POTR 未来几年就有可能把它的产品价值进一步转换成营收跟现金流，那这就有机会反映在股价上面。所以我认为 POTR 现在的 SaaS 业务它不单纯只是一个成长阶段了，它进入到规模化阶段，而这个规模化阶段就来自于客户的终身价值。这些客户开始慢慢的提高粘着度，提高它的合约金额，那合约金额就会显现在营收跟现金流当中。这个就是为什么其实今年我认为 POTR 是一个转趋变成熟的阶段。 OK， 从以上5点基本上你应该就可以看得出来 POTR 仍然是一个非常非常有潜力的好公司。那 POTR 现在已经涨到100块了，现在到底还能不能买进呢？我们当然还是要来聊一下啦。但其实老实说，我现在也还在观察当中，因为目前风险真的很高。我们直接来看一下 Palantir 的估值好了。以估值来看的话呢，从 investing.com 这边就可以看到。哦，对了 ，investing.com 是一个非常非常好用的工具，我自己也常常在看。因为 investing.com 这边会告诉你估值，而且它不只告诉你一个估值，它会告诉你很多个模型的估值，所以它非常的好用。那我们自己平常在算估值的时候，你可能要花很多的时间，你也不知道你自己算的对不对，而且这些估值里面可能还会掺杂一些你对于未来预测的参数，你也没有办法知道你自己下的参数精不精准，对不对？而且我们自己用人力算的，你可能也算不赢华尔街那一些，他们一个房间里面就有好几十台电脑在算，所以你也不可能算的比他们还要更精准。那与其自己花时间在算估值，那不如直接用这些好用的工具去找到估值，让你对于它的估值范围有一个概念就可以了。像 investing.com 呢，它下面就有告诉你这11个 POTR 的估值大概是落在多少，所以你大概就知道哦 POTR 的估值大概落在40-50左右。那这11个估值的平均数它也帮你放在这里了，大概是50.93。那你也知道现在 POTR 的股价是100块左右嘛，等于是1半，所以从估值你就可以知道 POTR 现在的风险是相对高的。那当然啦，估值高风险高也不代表不能投资嘛。那当然我也不是叫你现在去买了，不要误会，要不要买决定权还是在你手上，我没有叫你要买或不要买，但是我必须要告诉你，如果你想要做短期，那就一定要做好非常严谨的风险控管。那如果你想要做长期，虽然我们现在看到 POTR 的财报非常的好，但即便它的成长潜力再好，估值过高，风险都蛮高的，所以就算你今天要做长期，也应该要做好风险控管。所以结论就是不管你要投资短期还是长期，在现在这个时间点你都一定要做好风险控管。如果你喜欢今天这集影片，记得要帮我按个赞，或者在下面留言喜欢。那如果你不想错过我未来内容，也要记得来订阅我并且开小铃铛哦。我们下集影片见，拜拜。